朱鎔基同志卸任前的最後一次國務院全体會議，本來可以是一场完美的收官儀式，卻硬生生開成了一場風險預警會。他沒有講自己5年來的政績，而是直接點明多個領域背後的風險，直言自己每天就擔心2件事。一位即將卸任的總理，為什麼偏偏在這個時候發出這樣的警告？2003年1月27日，北京中南海國務院第9次全體會議召開，這也是朱鎔基總理任內的最後一次全體會議。按慣例，離任前的最後一次全體會議本該是總結本屆政府成績的儀式，但他沒有談太多功勞，只說能夠走過來確實不易，簡單回顧了5年走過的路。亞洲金融危機衝擊，1998年特大洪水，產業結構調整，上千萬職工下崗，每一項都來之不易。可緊接着他話鋒一轉，直接說出了自己的擔憂。我現在最擔心的是經濟過熱，我已經擔心1年了。朱鎔基說自己搞了50多年經濟工作，能深刻體会到一種綜合征，日子稍微剛好過一點就搞浮誇的作風，盲目的自滿，莫名其妙的折騰，無知的決策。他擔心這種綜合征一旦發作，大好形勢就會失控。首先點名房地產領域，他提到1993年海南房地產過熱，但是當時很多人沒有意識到這個問題的嚴重性，結果導致海南島房地產遍體鱗傷。隨後他直接警告銀行的同志，這些錢都是銀行的，你們也許這2年就升官了，但別把包袱留給後人。本屆政府的金融体制改革還沒有完成，還沒有建立健全機制，但共產黨人應該負責任，不能盲目發展。但更讓他警惕的是被帶偏的城鎮化建設。當時的城鎮化完全變了味，不再是服務農民、改善民生，反而變成了单純的蓋房圈地運動。很多地方低價徵收農民土地，引進房地產商和外來資本大肆開發，卻不妥善安置失地農民，留下了大量民生隱患。他還專門點名批評了河南洛陽的造鎮亂象。當地從2001年開始跟風搞造鎮工程，盲目圈地開發房地產，勞民傷財，華而不實。在他看來，這種面子工程、虛假建設都是過往走過的老路，毫無新意，只會白白消耗地方資源。除了城鎮化，全國跟風興起的主題公園熱潮也讓他極為反感。國外知名主題公園數量極少，僅集中在少數發達國家，而國內大大小小的城市，不管有沒有配套條件，都扎堆跟風建設，大多是外資不出錢，低價占土地，反而白白消耗國內土地資源和本土資金，得不償失。與此同時，全民跟風買小汽車的風氣也被他直接叫停。在當時的情況下，大規模普及私家車根本不符合中国国情，国內發展核心應該是公共交通。當時國內交通亂象已經十分嚴重，北京擁堵問題愈演愈烈，根本無法支撐2008年奧運會的交通保障。上海也常年堵車，難以應對2010年世博會的客流壓力。他還精準算了一筆能源賬，國內石油年產量僅 1.6 億噸，消耗量卻高達 2.6 億噸。石油進口依賴度居高不下，根本沒有足夠能源支撐私家車泛濫發展。而最讓他揪心的另外2件大事，也關乎着民生安全和未來的發展。他在卸任前的關鍵講話，閉口不談功績，句句都是逆耳警示，直面當下發展弊端，預判未來風險。諸多亂象裡，他最忌憚、最放心不下的究竟是什麼？這些超前預警後來又應驗了多少？由於時長原因，本期視頻分為上下2集，點擊頭像進入主頁，下集深度揭秘。